不就是张照片而已吗？而且只是个背影，说不定只是巧合呢。不行，我不能再被他影响了。就算你说的他只是一张照片，但联系上他最近做的事情，先喝点水吧。如果你真的觉得小七对你的生活造成了困扰呢，就试着跟他减少交流就好了。 但是你又说他完成了跟你的万的项目合作，你又没有理由开除人家。我可以让韩助理跟他对接工作。那生活上呢？哎，你们是邻居，总不能不见面吧？邻居？对啊。谢谢你提醒我。啊？喂，韩助理。 是啊，我电话里没听清楚，柴姐怎么了呀？刚刚物业通知我们说这个房子被方冷买下来，让我们今天就搬走。什么？不哭了，不哭了。你们不知道，这个房子当初是云海留下来的，在他出国之前，还是我帮他卖给春娇的，因为我相信。 他有一天一定会回来找我的，所以我就一直在这个房子里等着他。可是现在人没回来，房子没了。啊，不哭了，不哭了。你照顾好柴姐，我去找方冷。我的妈！ 方总，你以前不管做什么决定，都没有这样过。要不然我去跟物业说一声，让他们先别通知了，这样柴小姐他们不就可以搬回来吗？方冷，你要是讨厌我，你可以开除。 但你得让柴姐继续住在那里。这是我跟房主之间的交易，跟别人好像没有关系。你不知道柴姐对那房子感情很深，她一直在那里面等着她的初恋回来的。你真的可以讨厌我，也可以把我开除掉，但你能不能让柴姐继续住在那里面？这世界上没有是谁非谁不可，等待就是自欺欺人。早点醒来难道不好吗？世界上就是有人会一直等待着另外一个人的，你自己不相信爱情，你凭什么否定别人？我不相信爱情。 现在最没有资格跟我谈爱情的就是你。我怎么没资格了？你真的相信爱情吗？如果你真的相信，你就不会一而再、再而三的骗我。